大家好，我是 Trap 阿旺，欢迎收看 Trap Channel。还没有订阅我们的朋友们，记得点赞、订阅跟分享哦。OK， 所以我们现在每个星期六都有一个周末免费的教学班。那说这个礼拜我们会教你们如何写准确的标题，所以记得，如果想要学习免费的视频的话，可以每个拜六八点半晚上跟踪我们的 YouTube Channel 或者我们的这个 Facebook 的大群。OK， 好的，所以今天我们要说一下啊。最近有的朋友们都一直讲，哎，突然间为什么会有这个买家可以 COD 啊？什么叫 COD？ 就是 cash on delivery 啊。OK， 什么叫 cash on delivery？ 就是这个 Shopee 应该可以说没有什么人想要开这个 COD 的功能，所以 Shopee 在9月12号的时候，他已经跟你说了。它会自动和每一个卖家都会自动开 COD， OK， 所以如果你们不要参加的话，你们是可以关的，你们可以去那个 shipping setting， 你们只要去你们的 Shopee Seller Center， 去你们的 shipping setting， 这边有一个 COD 关掉哈，因为如果你们没有关到它的话，你们已经自动化会有这个 COD， 可能就是 Shopee 看到没有人参加，就强迫性的让大家参加，但是 OK。Before 你要关掉它，我们来说一下这个感想吧。OK， so COD 是的分别是什么 ？COD 的分别就是顾客只要是250块以下的东西，他们都可以选择 COD。如果超过250块是不可以 COD。COD 就是你的货到了顾客的手中，顾客才还钱。OK， 来我简单说一下为什么很多卖家都非常讨厌 COD。OK， 很多卖家都非常讨厌 COD 的原因是因为你的货到了顾客那边，顾客你要不在家，或者顾客不想换，改变主意不想还钱，还哎我可能买错，我不要付钱，他们可以直接 cancel 掉你的 order。所以有很多卖家都中这招。因为 Lazada 是强制性的，你一定要开 COD， 所以 Shopee 还暂时还没有强制性， Shopee 暂时只是哦你开啦，你开我给你一点好处啦。因为他们为什么做这个，因为他们只是要给买家多一点信心啊，就是你可以 COD。 OK， 所以但是讲归虽然对于买家好一点，但是 Shopee 为了吸引我们，他有给予你一点好处了，让我们来分析一下什么好处他有给了。所以第一就是他，如果你有开 COD 的话，你的 transaction fee 可以比较低。所以平时 transaction fee 是 2%， 所以现在暂时性他要吸引卖家去参加这个 COD 的话，他只收你 1%。 当然他只是那这个 1% 啊是开给你的 COD 的 order 吧，啊，如果不是 COD 的 order 的话，他照收你 2% 啊。但是记得有这个星星啊，就是他虽然先给你 1%， 但不代表改次都会给你 1%， 这是第一点的好处啦。给你，如果你开 COD， 顾客用 COD 的话，你就只要你少给 1% 啊。OK， 第二个的话，他是会给你放你在那个 micro site。什么叫 micro site 呢？ micro site 就是你看 Shopee 的这个有一个 cash on delivery option。如果你有参与 COD 的话，你顾客就有这个free shipping 啊，所以当顾客有 free shipping 的话，顾客就可以看到可能有更多机会跟你买，过你的产品呢也会在这里出现。OK， 如果你有参加 COD available 的话，就会出现在这边。OK， 所以他这是要给你多一点曝光力啊，另外就要还给你多一点曝光力。第三的话，如果是新手，这个不用管了，这个每个人都有了，每个新手的，如果每个 new buyer 进来都有18块的啦， OK， 很正常的东西。过来是说你有 micro site 曝光力，你就有更多机会做 sales 啊，所以这个是他们给回卖家的优势啦。但是我可以说到最后也是你们自己的选择，可以看得出 Shopee 强制性的去逼全部人自动开 COD， 也可以感觉上的是没有人喜欢，没有人要，因为它真的是很麻烦，很多买家都有很多借口说他们可以突然讲哦不要这个货，他们就不付钱或者没有在家，
你的 delivery 到了那边没有再加两次，他们就 cancel 单，你的单又回来，回来你要半途中换的话又怎样？OK，所以有很多很多因素的问题，所以为什么很多卖家都不喜欢这个 COD？所以 Shopee 也知道你们有这个担心，所以 Shopee 有这样子说啦，如果一个买家时常用了 COD，够又没有给钱啊，Shopee 就会惩罚那个买家，不可以再用 COD 啦。够如果那些那买家没有还钱，return 的时候有东西坏的话，我们可以去 dispute 5天内，他会给我们一个交代，够赔我们一笔钱。但是我觉得这是笑话，你们有做过 dispute 的，你们也懂 Shopee 的客服都是一个笑话，OK？所以为什么很多人就是不相信 Shopee，全部人就要关掉啊？所以到最后，他们就是跟你讲，给你多点曝光率，跟如果有 COD 的话，给你1%的折扣啦。OK，但是我问你啊，如果你是做贵重的物品的话，就算你省了1%，把那个顾客给你放飞机，贵重的东西这样子寄机器坏了，你输的代价更大了。所以你问我的话，要不要关？我是建议你关啊，但是到最后还是你们的选择。如何关呢？其实很简单，你去 shipping setting，记得它，如果你没有关的话，它会是自动是这样子点的。OK，你们大多数如果你们没有这几天没有看到的话。你就一定是已经点着了，所以记得去关掉它。OK，所以关掉它了过后就是没有了的，人家你的顾客就不可以用，没有这个方式，当然你也没有那个曝光率了。But 我觉得那曝光率是不错啦，但是我觉得那个买家，马来西亚的买家非常不好意思，马来西亚买家还不够成熟。OK，所以我觉得不值得。如果我们本来想说可能高价为了值得搏一下这1%，但是换句话来想。Shopee 的客服太过幼稚了，所以他们也会跟你叮叮咚咚、叮叮咚咚的来，知道吗？我不想花那笔时间了，那1%你要给你了，我们都预有了，我们出来做生意都已经预有这个2% 了，OK？所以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为止，喜欢我们的朋友们记得点赞、分享、订阅和参与我们的 member 来看一下多一点高 level 的 video，OK？谢谢大家，拜拜，我们下一期见。